夏日饮品喝不够？今天我们就教大家 DIY 人气网红夏日饮品西柚沙冰青柠气泡水。准备的材料有冰块、蜂蜜、柠檬汁、西柚、绿茶。我们依次倒入蜂蜜、柠檬汁、绿茶，放入搅拌机打成沙冰。将沙冰倒入切有切片柚子装饰的杯中，我们的西柚沙冰就做好啦，是不是简单又健康？接下来教大家做青柠气泡水，准备的材料有蜂蜜、冰块、柠檬半个、金桔两个。将青柠与金桔切片，放入杯中，将它们捣碎，柠檬汁，冰块，气泡水。用勺子搅拌均匀，青柠气泡水就做好了。气泡水可以用雪碧代替哦。